Hello，各位网友，今天我们这个视频照样是来玩我们的 Kamen Rider Double 的变身形态音响。今天我想尝试玩的是剧场版所出现的形态，我们看能不能完美的还原里面的声响。而同时一样，我也会玩一个没有出现过的形态，或者说是两个。好，事不宜迟，我们就开始第一个。第一个我想要还原的是用 Decay 来把 Double 一分为二的 Kamen Rider Double Joker Form， 还有 Cyclone Form。而你们懂那个音响，其实 Gaia Memory 里面的音响已经是预录好，所以是在第几秒就一定会有什么音响，所以这个玩法我们就必须要用之前我们玩那个国产版的方式来呈现。而 Joker 我尝试过，因为它的音响是在时间是推的比较后，所以我们要比较拉长时间，所以现在开始。看得出我是有推了，有暂停了一下子才来推第二只 Joker 的 Gaia Memory 进去。至于 Cyclone 就可以立刻推，立刻就是1秒钟就可以了。其实我蛮喜欢 Cyclone 的那个灯的效果，左右来回闪动。好了，不可能的形态之一。Eternal。所以 Eternal 如果说两只一起插进去，声响是同一时间的。现在我们分开来，好像时间抓的不对，我再试多一次。很像第二次的比较好一些。接下来这个形态可能有一点复杂一点。这个是在上一个视频我问过大家的，就是说大家觉得 Philip 的本命 Gaia Memory 应该是 Cyclone 还是 Fun？ 所以有些同好说是 Fun， 但如果说看剧场版的话，我们看到 T2 Memory Cyclone 不是选择 Philip， 所以我是觉得我本身是比较偏向说是 Fun， 所以我们现在试试看 Fun Memory 加 Eternal。虽然我说我是比较偏向方，可是也不能太偏心。我们也尝试一下 Cyclone
Eterno。看来 Cyclonic 呢也是要玩另外一个玩法才可以听得清楚一点，我们来试试看。所以现在玩到这里就是今天视频差不多的要结束了。应该我也是没有其他的 Gaia Memory Foam 要玩了，希望下一次我有机会可以做影片来说一下现在正在播放的 Kamen Rider Geats。那么就现在就说到这里了，再见。Hello 各位，我刚才的视频发现其实还有一些东西没有说的，所以既然这个可能是最后一个做 Kamen Rider Double 的视频，我就多做一个 form， 再顺便讲一下之前没有说的东西。很像之前说的，之前展示的用 Double Driver 的 Eterno form， 大家觉得应该是一边蓝一边红吗？还是蓝里透红的手臂？至于为什么会用 Cyclone 放加Eterno，就是很像剧场版那样，他有一段时间被骗加入不死军团，就是一哥的队伍。好了，说了这些，我就要再展示一个不可能的形态 ，Kamen Rider Joker Cyclone。好像我刚才说的，音效是预录的，所以我们根本不可能改变它的玩法。先让你们看一下，就算两只差在不同地方，音效都是同样是 Kamen Rider Double Joker Cyclone Joker。那么我们要怎么可以玩到，或者是说能不能玩到Joker Cyclone 呢？又是用回之前的方式。可是这次 Joker 的音效会比较长，所以我们就先让 Joker 插进去久一些。这次没有拿捏的标准，现在我们再试一下。还是不行，我们试一下最后一次。刚才是不是出了问题？果然不行，我们再试最后一次，不行的话就算了。
最好的方式应该只是这样子了，大家觉得如何？